你要学会这样做黄焖牛肉，再也不用发愁买回来不打水的黄牛肉到底该怎样好吃了。切好牛肉，冷水下锅，葱姜料酒3件套去腥，煮到什么程度呢？煮出血沫，转入珐琅锅，然后葱姜干辣椒。2斤牛肉只用1包黄焖酱，其他什么调料都不要放。有啤酒的放罐啤酒也能去腻增香。这会儿一定要一次性加够热水，然后放火上盖盖炖个40分钟，最后放入土豆再炖10分钟，软烂入味还不塞牙的黄焖牛肉就完成了。你要不要试试呢？